你喜欢他？到底是什么原因坑了专利？商业机密看什么看？什么商业机密？不就是跟杜云城聊天吗？我还不想看呢。不想看你还问？我跟谁聊天跟你有关系吗？嘿，丫头，还不放弃啊？我早就表明了我的态度，我的专利，你们报多少价我都不卖。陆博士，不是说好了现在不谈工作吗？我现在只是您的导游，秦海还有一个地标性建筑您没去过呢，要是错过了，您这趟可不够圆满。哦，哪里啊？跟我走。商业机密你不准跟来。我邀请他来的。如果你接下来带我去的地方不能够让我满意，我就跟他谈专利。听见没？来，陆博士。坐这儿吧。原来这就是你说的秦海地标性建筑啊。你懂什么？陆博士，万味酒吧的天堂乐队在秦海是一绝。今天晚上就由我来为您演奏，只要您不喊停，我保证演到您满意为止。好啊，那我今天就好好欣赏你的表演。好嘞。我看你真是为了帮杜云城不惜下血本。不爱听就走，没人留。好了，开始吧。你喜欢他？这几天说是替你的导师接待我，其实你的心思全在他身上。还有那个劫灰的杜总，和你一样。醉翁之意不在酒了。